我先看一下大家今天的精神怎么样啊？问一下这边的观众，你们今天晚上好不好？好。啊，这边的观众我不管了啊，开玩笑，我这边的观众也很欢迎啊，就非常感谢这个 KAZN 和你们所有人的邀请到这里给你们讲脱口秀，我真的很啊非常开心能在这里啊。我做一个介绍，因为肯定有朋友不认识我啊，我叫艾杰西，这是我的中文名字，然后这个名字是我的第一个中文老师给我起的，艾杰西。所以这名字我发现它有一个很有意思的点，就是女孩子听到我的名字都认为我很浪漫，他们都说哦，艾杰西是爱情的爱吗？然后我还得跟他们回忆句，我这不是爱情的爱，它是那艾滋病的爱，它不是。不是一个字嘛啊，以后他们不愿意跟我交流，不知道为什么呢啊。啊，不过我在这里我是刚搬到了洛杉矶啊，我以前大家就听到我的口音可能能猜啊，我在北京待过九年啊，所以在北京的时间长了，然后我在北京也经常在那边说中文脱口秀，所以我在北京的舞台上我一上来大家都看到我的脸，听到我的口音能知道我不是北京人啊，他们应该大多的能猜到啊，但是他们不知道我是哪里人，所以我得告诉他们，大家不用盲猜，我就告诉你，我是东北人，啊，我是东北人，我是美国东北波士顿那嘎的啊，对，有去过那个东北，有东北老乡的在吗？啊，有，哎，你东北哪儿啊？沈阳的，哦耶，我美国东，我以为你说美国东北啊，反正两个东北都是老乡啊，都是老乡，反正所以我在北京待过就是很多年了，然后我就发现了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因为我在波士顿长大，你们都知道我们波士顿的口音怎么样，波士顿的口音那边的特色就是没有儿化音，所以一般的英语就是说 I park my car in Harvard Yard， 儿化音很重，但波士顿人不一样。波士顿人就是 I park my car and have a yard 那种，你们肯定都就了解了。所以我小时候我一直有一个问题，我就想的是，我小时候没有说的那些儿化音，都跑到什么地方了？然后我搬到北京了，然后我发现我一辈子儿化音都是北京人那边说的。所以我到了北京，我学那个儿化音都挺难的。我就是去什么地方了，我都留了那个我该说啊那个儿化音的时候，我就说啊。所以朋友们说，哎，今天你要做什么？我说，哎，我们去那个动物园旁边的饭馆吃一点，好不好？哎，他说这什么中文这事啊？对，听，反正我，所以我在那边待过八九年了，然后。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特别好的一个机会，我觉得这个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我们的故事是非常重要，我们现在做跨文化交流，我们必须得用故事来讲，要不然的话我们这个什么什么主意那个主意就很容易闹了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好的一个机会，我在中国待了那么多年，认识了很多中国朋友，但我也发现了一个规则，我发现了我第一次认识一个新的中国朋友的时候，我跟他说的第一句话和他给我回的第一句话没有任何关系。因为无论我说哎你好，哎你是不是谁的朋友，无论我说的什么话，他们的回答每一次都是哇中文说的这么好。在中国也是，在美国也是，这都是我跟你说100%就是这情况。我也相信我在北京我就认识了所有的人，他们都是这么说，我也相信我也可以拿着枪去银行来拍，把这个钱放这个袋子，他们说哇中文说的这么好啊。在中国待了几年啊，会用筷子吗？都是这样子，反正我就都习惯了。不过我也发现了另一个规则，我发现了啊，他们都是这个意思，但我发现北方人和南方人他们怎么说不一样。我跟北方人讲，我说哎你好，他们说哇中文说这么好。南方人不一样，我跟南方人讲，我说你好，他们说哇你的普通话很标准。但因为都是南方人，所以哇你的普通话很标准啊，也说的比我们的还标准。对，就觉得这特别好玩，我就很喜欢在那边待了很多年，就专门说脱口秀啊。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也是说我们的故事，我也认识了很多人，就是也可以了解很多人的故事啊，也包括我的观众，在中国就是什么样的观众都会有。比如说有一次我有一个机会，我在一个 Royal Caribbean 那个欢乐加勒比大游轮，他
他们邀请我说中文脱口秀，然后我特别开心。当我一上台，我看到那个大剧场，1400人的一个大剧场，当我仔细看了一下，观众全部都是小孩子和大妈。然后就是你们可能理解喜剧演员的挑战了，因为这个和我普通的这个观众群稍微不一样啊，就有这么一点点不一样。所以当时我也很着急了，我发现了其实我都没有什么可着急的，因为这个小孩子我发现他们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观众群，因为我说任何话他们都笑。真的，我说铺垫的时候他们也笑，我一上来我说大家好，他们就哈哈哈哈大叔大家好，我说那我这段子写的挺好的啊，我很满意。大妈不一样，我发现中国大妈他们觉得一个段子好笑，他们不会笑，他们就会哼，这个好笑啊，就会那样子。所以我觉得特别好，就是有一个特别好的一个机会。现在反正现在疫情的时候，我就疫情的时候我一直在中国，然后这个疫情爆发的那个时候我恰好回到美国过春节，那个是2020年的春节所以现在我的春节的假期已经800多天了我也问了这个什么时候能申请签证回去，我有一个朋友在中国的那个签证处工作，我跟他说了，我知道你也不能帮什么忙啊，你能帮我了解一下他们是怎么考虑外国人申请中国的签证谁给的，他说我们这里有一个国家拍一个单子，就是说政府说对每个岗位对中国的贡献多贡献大，那就是排前名。然后我再说那个那脱口秀演员呢然后我听到那个反叶的声音一直都没有找到。不过我也很喜欢就留在这里，我在美国也虽然在这里这么多年现在在中国就是9年了，在美国现在2年了，但是我还是全职做这个中文脱口秀。中国人发现我做全职说中文脱口秀，他们特别好奇，他们说哇，你全职做这个，你家人知道吗？我说知道啊，他说那你家人知道，你家人怎么看呢？然后这个我以前我不考虑这个问题，我没有想到，所以我上次回家我也问了我爸，我说爸，你对我说中文脱口秀你有什么想法？然后我爸就给我回了一句，他说 Speak English 啊、God Jesse we talked about this 但我真的虽然就是在美国，就是你说我们的故事啊，我有一个很奇怪的故事，我真的就是一个全职的中国脱口秀演员，然后就美国人听到我是脱口秀中国脱口秀演员 it's like oh like do you identify as Asian I'm like no you know, 就是用中文说脱口秀，所以这个也有点难解释。我所以一般来说人家信不信我是中国脱口秀演员不重要，但有一次就因为这个身份我差一点出问题了，就是我有一次我从中国回到美国然后这个谁落地大家都还得过那个移民检查，然后那个检察员他会问你一系列的问题，然后他的工作就是专门不信你说的任何话，所以他在那边他在看我的护照，然后他跟我说了一句，他说Where are you coming from? I'm like, oh, I'm coming from China. What do you do there? Oh, I'm a Chinese comedian. Tell me a Chinese joke.然后他真的这么问了我，然后你们都知道我有段子对不对，但我卡了，我不知道我该说什么，我就一个中国段子，我就 like 啊，这太差了，就所以我以为我就他以为他发现了一个问题，但是我幸运的是有一个美籍华人在后面在排队，他听了我这么说，他就哈哈哈哈，我说哥感谢感谢你了然后那移民官他就 Oh my god, you are a Chinese comedian Welcome home 所以这有了这个过了关就可以回家
我觉得特别好，所以现在我在适应回到美国的生活。然后我不知道你们的，因为你们都应该都是双语的，所以你们可能有和我的同样的问题。我现在在中国时间那么长了，我回到正常的什么聊天当中，我的语言就会自然换成英文。但是我还是有一个毛病，就是我的自动反应还保留在中文。因为我时间待了太久，所以现在就是有点尴尬。我跟美国朋友在一个晚会什么的 like, you know, 喝酒 like, Hey everybody, doing great. 喂，他们都说 What was that? 因为我发现英文没有任何跟喂相关的文字，就是没有任何跟喂同样一个声音的文字啊。对，就是英文有 roadway, 但是不是 roadway, 对对对，背着喂，然后所以这个自动反应我还得调整一下啊、还有一次我是在那个，我去了一个 Chipotle, 就是那个墨西哥饭馆，然后我用了他们的洗手间，然后我在洗手间里面有一个人过来敲了门，他说 like, Hey, is anybody in there? Anybody in there? 然后我就自动说了有人，然后我就卡住了，我是不是要加一句英文 like someone's in here 什么的，但我就意识到如果我说一句话英文，他会以为两个人在里面。所以这我感觉我做什么都不行了。所以我实际上没办法，所以不过我觉得这些故事都是很重要，因为都是有力量。我在美国的时候，就无论是说中国或者我的华裔朋友，我发现我的这个在美国的这些朋友圈，他们会感觉有点缺少交流，这也是美国的一个永远的一个挑战，就是有那么多不同的民族，这么多不同的背景的人，该怎么交流起来。然后我觉得故事重要，我也提一句，我觉得喜剧笑声 comedy、humor 这也是很重要，因为我发现了无论是什么样的地方的人，大家都喜欢笑。所以无论你来自哪里，大家都喜欢笑。无论你是来自太平洋、印度洋、大西洋、北冰洋、欧洲、亚洲、非洲、美洲、大洋洲、东亚、南亚、西亚、东南亚、韩国、朝鲜、蒙古、日本、越南、印度、缅甸、老挝、新加坡、菲律宾、尼泊尔、印度尼西亚、孟加拉、亚美尼亚、斯里兰卡、冰岛、丹麦、瑞典、芬兰、波兰、捷克、德国、法国、奥地利、爱尔兰、乌克兰、爱尔兰、匈牙利、南斯拉夫、波尔多、比利时、沙特、立陶宛、玻利维亚、阿尔巴尼亚，还有贝宁、埃及、多哥、刚果、纳利、汤加、科隆格、摩洛哥、赞比亚、智利、吉尼亚、澳大利亚、新西兰、萨尔瓦多、尼日利亚、洪都拉斯、墨西哥、美国、加拿大人都爱笑，对。我得多练一下。我有再次非常感谢你们，再次祝愿你一个这 Asian American Pacific Islander Month 愉快。然后就非常感谢 KZN 还有郭老师的邀请，就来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我是艾杰西，我们下次见。好。